东北角海岸是很热门的基钓场地，但是也经常发生钓客不小心落海或是被风狗浪卷走溺毙的案件。尤其现在是东北季风盛行，海浪也比较大，所以共寮消防分队也提醒要前往从事水域活动的民众一定要多加留意。东北角海岸是很热门的基钓场地，但是也经常发生钓客不小心落海或是被风狗浪卷走溺毙的案件。尤其现在东北季风盛行，海浪也比较大，所以共寮消防分队也提醒要前往从事水域活动的民众一定要多加留意。我会利用每一班的时间去活主海啊，或是胡龙海域长去做宣导。如果海浪到四五级的话，我们会劝导钓客尽量穿着救生衣配备器材务必要齐全不要让自己的生命财产发生危害。从事海上钓鱼最重要的就是要穿着救生衣，有些钓客觉得钓鱼还要穿救生衣太麻烦，但是有更多的钓客已经自动穿上救生衣钓鱼，毕竟小小的一个动作却能大大保障自己的安全。另外随时注意海象变化也是自保的另一项重点。穿救生衣啊，穿救生衣，冰鞋救生衣。那平常会怎么样注意海象？浪大的时候尽量不要到比较夹角的地方，会比较好，因为夹角它涌浪比较大，那可能会没办法突然间会走避不及。我们平常在佛子寮那个点就有放很多救生衣啊，那也不用去登记甚至于说。那个在海岸线上也有救生圈救生圈是有人掉落救生衣的话，我们在浮潜那有规定时间，甚至于我们有去去地钓客或劝导钓客，我们也会随时带着请他穿。钓客常因为突如其来的浪袭落海，救生衣不但可以争取救援时间，更可以增加救援辨识度，大幅提升获救率。目前新北市除了针对未穿救生衣的钓客进行劝导以及开罚，也贴心的备置救生衣供钓客免费借用，让钓鱼能够成为既安全又健康的休闲活动。记者陈威，共寮采访报道。